你是不是觉得这次的流感啊，真的超难缠的，搞得跟第一次得新冠一样难过呢？吃药啊，好像跟没吃一样，没啥用处。其实你只要相信自己啊，能快速恢复，身体啊就会跟着行动哦。大家好，我是你的健康守门人一减四 Sky 哥哥。这次流感啊，真的超多人挂急诊的。现在啊，不管是各大医院的门诊、急诊、诊所啊、卫生所，通通挤满了人潮，几乎啊都是发烧、咳嗽、肌肉酸痛。但是你拿了药回去吃，却感觉没什么用。今天呢，就要来告诉你个秘密：心理信念是如何影响免疫系统的，让你呢更快痊愈。你知道吗？疫苗实验呢证明了，相信真的会影响生理反应。有一个经典的医学现象叫做安慰剂效应。说白话一点就是啊，当你相信自己接受了有效治疗，身体就会产生相应的变化。在疫苗实验中，通常会将受试者分为两组，第一组呢是真正接受疫苗的组别，打的是活性疫苗的成分，可能会引发免疫反应，例如发烧、疲倦等副作用。第二组呢就是安慰剂组，打的呢其实只是生理食盐水而已，但他们不会被告知自己没有被打真正的疫苗。有趣的是啊，这些人只打了生理食盐水，却还是出现了发烧、疲倦等反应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的大脑啊相信他们自己打了疫苗，身体就启动了免疫反应模式，产生了类似的生理变化。这说明了你的大脑信念啊会直接影响你的生理状态啊，请一定要相信自己会恢复健康，身体就会很快的进入修复模式。这不是玄学呢，而是一种大脑免疫系统的连结，这是一种科学事实。当你相信自己正在康复，身体真的会变得更有效率。因为第一，降低了压力荷尔蒙皮质醇。当你焦虑生气，身体呢就会分泌皮质醇，这种压力激素会抑制免疫系统，让你恢复得更慢。但如果你相信自己正在变健康，你的大脑就会减少皮质醇分泌，让免疫系统发挥最大的战力。第二，提升免疫细胞的活性。当你心情愉悦，充满着希望，身体呢就会释放脑内啡与多巴胺，这些快乐激素不仅会让你心情愉悦，还会让免疫细胞活跃起来，对抗病毒。第三，促进身体的修复机制。研究显示，当病人抱持着正面信念，身体会更快进入组织修复模式，让受损细胞修复得更快。以下呢一定要截图起来哦，实战的应用，如何应用心理暗示让自己康复得更快。第一，吃药时给自己一个正向暗示，这颗药正在帮助我身体变健康。第二步，每喝一口水，就想象着病毒被冲走了，我的免疫大军正在充满着能量。第三，无论你吃任何的保健品、维生素 C、水果时，请视觉化免疫细胞变得强大，这是给我的白血球提升满满的正力与能量啊，就像大力水果吃菠菜一样。第四，睡前进行自我催眠，现在是我的身体修复的黄金时间，我明天起床会更健康。总结就是你的信念加上行动等于最快康复。科学已经证明，相信本身就是一种强大的疗愈力。流感不只是靠药物，还要靠你的心理暗示，让免疫力发挥最大战力。当你告诉自己正在康复，你大脑就会传递讯号，让你的身体全面修复，让流感病毒早日 out。关注1减4 Sky 哥哥带你一起健康高歌。